嗨，大家好，欢迎来到牛妈冲冲冲。喜欢吃印度咖喱的小伙伴估计都听说过或者吃过印度菜比较有名且经典的 Butter Chicken 黄油咖喱鸡。牛妈曾经在印度餐厅吃过一次，觉得非常喜欢，有想过自己在家做，可是后来发现需要的香料啊材料很多，一直嫌麻烦就没有尝试。直到我在 Costco 发现了已经调配好的 Butter Chicken 的酱，现成的很方便，而且味道也很正宗，所以经常都会在家给家人做。首先我们先看一下需要的食材，牛妈准备了四大块鸡胸肉，你可以用鸡腿肉或者是鸡翅，配料有洋葱、蒜和姜，它的酱料里也有这些配料，但是为了鸡肉更加香，牛妈就单独准备了一些。首先我们把鸡肉切一切，切成这样的大块就可以了，然后我们可以磨一些蒜蓉给鸡肉增加香味，然后再磨一些姜蓉进去帮鸡肉去腥，我会加一点点盐给鸡肉增加一点底味，家里正好还有一些咖喱粉，我会加入一些增加它的香味，喜欢吃辣的可以加一些辣椒粉，因为那个酱料本身是不辣的。我们先把这些调料搅拌均匀，最后我还会加入两大勺原味的 yogurt。 鸡胸肉呢没什么脂肪，吃着一般就比较柴，用酸奶腌过可以使鸡肉吃起来更加嫩滑。我们把鸡肉抓匀之后，先让它在一边腌制一会儿。现在我们先来研究一下这个 butter chicken 的 sauce， Costco 一般都是一组两瓶卖，这里呢有写它的主要成分，里面有番茄酱、淡奶油、有糖、姜、蒜，还有一些香料。它上面有说可以做 pizza、pudding、lasagna、pasta、wrap， 其实都是一个味道，就是 butter chicken 的味道。它这里也有说明了做法，就是准备三大块鸡胸肉，切成小块，然后给它煎十分钟，或者是煎熟为止。然后他把一整瓶的酱料煮五分钟，然后再加入这个煎好的鸡胸肉，最后呢可以加一些淡奶油。牛妈呢是在他这个做法的基础上增加了腌制鸡肉和增加了洋葱做配菜，我觉得这样呢会让这个菜吃起来更香。现在呢我们可以来切一下洋葱，我准备了四个小洋葱，我要把它切成洋葱碎。鸡肉现在腌制的差不多了，我们可以在平底锅里面放一大块黄油，它这个名字里一说 butter chicken， 所以我们这个煎鸡肉呢还是可以用黄油来煎一下，增加它那个奶香味。我全程都是用小火来煎，我们把这个鸡胸肉先放进去，先把一面煎至金黄，然后再给它翻面，整个煎制的过程差不多就要十分钟，等到它熟为止。鸡肉煎的差不多了，我们先把它盛出来，然后锅里现在还剩一些油，我就会把刚刚切好的洋葱碎放进去，把它炒香，顺便把锅里的油吸一吸。洋葱炒至金黄了，然后我会把它移到一个砂锅里，把这个 butter chicken 的酱料倒进去，我先开大火给它煮开。这个酱料煮开之后，我就会把刚刚煎好的鸡肉放进去，直到它煮开为止。煮开之后呢，我会放一点这个 whipping cream 淡奶油，如果没有淡奶油也可以不放，它本身这个酱料里面已经有了这个奶油。等它煮开了，我们的 butter chicken 就做好了。牛妈呢用了一个西芹叶给它装饰了一下，最后呢又在上面撒了一点淡奶油。我们吃这个 butter chicken 呢，你可以配米饭，而印度人经常吃的主食就是他们的这种馕，我就叫它印度大饼。我买了两包，一包是全麦的，一包是原味的。牛妈先替大家尝一下，这个酱料真的是非常的好吃。因为它这个酱料不仅仅有咖喱的味道，还有番茄的味道，虽然是放了一些奶油还有用黄油煎的，因为有番茄的那种酸甜味，所以呢就比较解腻。然后我再尝一下这块鸡肉，这种鸡胸肉用酸奶腌过之后吃起来完全不柴，这个酱料配着这个饼吃真的是绝了，越吃越想吃，牛妈一次能吃两个饼，喜欢的朋友赶快试试吧。谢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次再见。